大美还在睡觉啊。今天是大美生日，我准备去给大美买个礼物。今天是妈妈生日，怎么办？我们送给妈妈一个蛋糕吧。或者送她一盆花。送给一盆花呀？我听说女人就喜欢养花花草草。西瓜爸爸生日快乐！这可不可以？女王节日快乐！毕竟我妈妈就是男生，我怕她，我怕她。嗯，这么大的吧？这么大一小，那上面是8寸的。8寸的吧。你跟老爸一人送一束。一人一束这个，行。这个。说好了吧，一人一束哈，行不行？行，我服了。你就出100块钱，又不多。你长大了伺候女朋友，你爱出多少钱，爸爸都不管你。你能不能不要这么抠？你怎么比我还抠？你这么整，你这么整，以后你怎么找媳妇儿？一根荷奶金啊？然后呢？一盆荷奶金。一盆啊？敞亮。宝贝儿，我觉得你还不如拿这个玛格丽特这个盆子，回家一个盆子太漂亮，是吧？我就特别喜欢这种颜色。多少钱这个？这个20块钱。行的，真的很漂亮，放很长时间。好，行的，你也在给他这个满天星。你要这个满天星啊？行，那一共135块钱。我在喂妈妈。什么菜来？生日快乐！噔噔噔噔噔噔！那么俗气啊！全俗气呀！哎，九九给我买了的花。对呀。很大的。九九给你送了菊花，送给你了啊。感谢。可以吧？嗯，可以。红玫瑰。穿的你是不是有长进了？康乃馨穿的，九九是不是爸爸在您的传授之下，爸爸终于开窍了？谁知道呢？这个花每天都能开花，真的，接连不断的开，真的，真的，那好，接连不断的开，真好看。嗯，快快吃饭去吧，走，给我做好吃了。耶！等老崔还来家再一起吃，我要在我老爹家一起过。在老爹一起啊？嗯。老爹啥时候过生日？不知道啊，我得今天看看。我还没看呢，不知道老爹啥时候过生日。但我们这边老年人不过生日，过生日不好。哇。嗯。过寿不好。对，过寿不好是对他的不好。那可别提了。首先还是感谢川哥。巨寿之捞。我喜欢这种巨寿之捞。开不开心？还是很开心。咱们这么说呢，哎呀，那个油酥呀，我就喜欢俗气的你，我就是一个俗人，知道吧？你记住，我就是一个俗人啊，知道吗？啥抱怨？生气是革命的本钱。我可能后面我要出去了。嗯。我去专门去把身体给弄了，你在家看孩子。你这个病啊，去哪看都这样，还得靠自己去调养。记住，我这病。3步，嗯，哪3步？上不了2步。不能什么？我这边。不能手量。对，第一，第二。啊，不能冻着。对，手量跟冻着不都是第一个吗？还有呢？不能劳累。嗯。哎。还有呢？最重要的是什么？最重要什么？你不知道？知道。不能生气。哎。不要老生气，有什么好生气的呢？别那生气，对了。你这样说话声音都很大，我都会生气。天生大嗓门，没办法。不能生气，不能着凉，不能暴饮暴食。我下午做好吃的。嗯，做吧。我搁了100块钱红烧肉。我搁了100块钱五花肉，跟鲍鱼一起炖。下午要来哈。还是给你泡好了，还是真的没钱，没钱就算捧个人场哈。好，到时候老三你来，我吃完饭睡觉去了。好，到时候叫你来。难受啊，那没人给我烧火呀。
我自己烧。喂老三吧。老三，饭熟他才来。没事，我自己搞定了。